啊，那意思小分也。所以啊，小芬，她也不知道这个孩子是谁的，就这么嫁给了张振宝。你呀，我明白了，明白了。你也别怪小芬，她也是没办法。她一半是为了感激，一半是被迫的。他也没想到他会嫁给张振宝，结果张振宝呢也是个畜生。那张振宝也知道瑞生不是他的儿子，所以他肯定憋足了一肚子火，所以他就对小芬进行家暴，越来越不像话。重新捋一下这个案子。这小芬有足够的杀人动机。哎，吴娇，吴娇。我在家里呢，家。行，那我知道，我现在赶过来吧。我先来所里啊。啊，那行，我知道，我现在赶过来，我现在到所里来。啊，好嘞，快进，来。哎，怎么样，师傅？我弟弟怎么样了？你就别打听，也别问了，行不行？啊？哎呀，陆生，会真相大白的啊！我就换个衣服，是。郑所来了，哎，来了，怎么的？怎么个情况？徐立忠招了，口供你看看。我不干了，不用回避，咱不说好了吗？我负责办案，你来辅助嘛，啊，是不是？再说你的意见对案子非常重要，看看。郑所，在进门之前，吴教说这事儿一定要通知市局，让市局立即派人带徐立忠一起指认现场。你的意见呢？一样，指认现场吧。钥匙，带上去。行，那你就辛苦你们，那你走了，那你跟你跟他过去，好嘞，过去你，分车吧。准备走啊！郑所啊！哎，张瑞生报警。嗯，怎么了？张振孝带人在他们家闹事儿呢。郑小芬，你给我出来！别喊！干啥呀？你们一整整这老些人呢？快去把他给我放下！啥玩意儿？你干啥呀？放远！欺负咱们是吧？那事儿啊！咱们干见不得人的事儿。不懂了，你给我把他给我放下！你干什么？你松手！放下！这要整死你们呢！放下！你敢过来？你放下！你放下！快！干什么呀？这是啊？哎！怎么？拿扁担干什么？啊！
你们干啥呀？这啥意思啊？就是啊，郑武生，你别跟我俩凶的喝的，你现在已经不是警察了，全虎啸人都知道，你现在已经被停职了，被那个戒免谈话啊，对你已经被戒了，被免了，被谈话了。你别耍威风了，你别跟我装大尾巴狼，对不对呀？那可不是吗？啊，怎么说话呢？我警告你，说话注意。行了行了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刚才最后一句话特别难听，你知道吗？什么叫我装大尾巴狼？啊？你说话是不是难听？你这侮辱我，你知道吗？但我不追究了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确实不是所长了，我被停职了，戒免谈话，知道吧？但是我还是一名警察。我作为一个警察啊，我就有权利啊，我有责任维护这虎啸镇的一方的平安。我绝不能让你们随便胡来，知道吗？你们围着这闹什么？你跟我说现在，啊？这郑小芬他是罪犯，你小舅子徐立忠伙同郑小芬，谋害我弟弟张振宝。现在那个徐立忠已经被抓起来了啊，这个郑小芬呢也是秋后的蚂蚱，他蹦跶不了几天了。我们大家来干啥了？我们来劝他啊，你赶快投案自首去吧啊，争取宽大处理。我说对不对呀？对。哎呀，你们来做好事来了啊？对，好心呐。你们来劝说来了是不是？我跟你说一句什么呢？不管是谁，只要违法犯罪了，我们一经查实了，一定是绳之以法。我小舅子都给抓起来了，别说郑小芬，就你们当初任何人犯罪了，我都可以抓，是不是这么回事？我小舅子是不是进去了？还有啊，我想说什么事儿呢？我们一定查清楚之后，啊，给你这个作为受害人家属，还要给全镇的一个老百姓一个交代，我们一个秉公处理，是不是？散了散了啊，散了散了，来吧，那散了吧，散了吧，怎么的？不走吧？哈，啊，你们想干什么？你们怎么的？我们这就走啊。那你还怎么的？你们一起审呢？要？好吧，我们就看着你们，等着你们啊。不是，你们一会儿可以到派出所去，你们有什么线索可以给我们提供啊？走吧走吧。谁？你妈呢？把我锁屋里。啊？锁屋里？为啥锁屋里啊？臭小子，不是他，万一出来跟人打起来咋整啊？不，你火，你怎么把你妈锁屋里去了？不是，我不锁我妈，我妈干出来再挨欺负了，我就给锁屋里了。出来再跟他是向着他妈，怕他妈被打，再挨欺负。对对，做的对。来，带过来，带过来。来来，过来过来。你指认一下，哪一边？就这片儿，好像就这块儿。这片是吧？嗯。啊，来勘察吧。那啊，整本事了，还把我锁里头，不要命了？啥就不要命了？他是保护你嘛，怕你挨打。我还怕他挨打呢。行，你们娘俩都够好的了啊。你也是啊，下回碰到这种情况，你不能冲出去拿大扁子抡啥呀？真动起手了，他把你打坏了呢。听见没？是不是？
你那么小，你是未成年的，以后再碰上这事，首先第一点要报警啊！啊，行，孩子真挺好，你这人没白养，心疼娘是不是？老魏，你先带他进屋，我跟他跟我跟你妈说句话啊。去，来跟你这个好烦心，这大的进屋，来不是来。嗨，那个徐立总，你把那天的事情经过说一遍。也没啥，就我跟张振宝上山，完就找到这了吗？趁他不注意，我捡个石头咣叽砸脑袋上了，他趴下了。你看这石头呢？顺手扔了。那你砸他的时候，他是正在走呢，还是站着呢？记不清了。你记不清了是吧？没事，这样啊，我给你演一下。我现在是张振宝，我往前走，啊，你想想你在后面怎么砸的，好不好？来，松开，来。那啥，你搁前面走，完我趁你不注意，捡个石头，咣叽就砸你脑袋上了，把你砸趴下了，就这个事儿。啊，那位吴教，吴教，你稍等一下啊。你那天砸他的时候，砸在脑袋上，到底砸在什么位置上？黑灯瞎火的，我也没看清啊。你再好好想一想。你砸了他几下？就砸一下啊。一下？确定吗？嗯呢。你这事儿哈，你要好好说明白啊，到底是一下子还是两下子？这个你必须得说准确啊。好像是好几下吧。砸了好几下，那你的意思是，张振宝在前面走，你在后面砸了他好几下，他没回头，也没反应。哦，不是，是那啥，是我砸了一下，完了把他砸趴下了吧，我怕他没使，又补了好几下子，是这个事儿，啊。不对，我记差了，就砸一下，真的。你们别问了，不行吗？那张振宝就是我杀的，我都承认了，还老问啥呀？那磨叽不磨叽都啊？你该咋判咋判就得了，真是。哎呀，问什么玩意儿啊？小芬，我现在是代表这个警方啊。代表虎啸镇派出所啊，因为我这个执法仪都开着呢。啊，希望你如实的提供线索，协助我们警方破案。因为现在不只是说因为这个张振宝啊，张振宝这个凶杀案，还涉及到一个13年前那个连环的那个啊奸杀案啊，跟你有关系。因为我知道啊，那可能当时那个环境嘛，然后你是迫不得已，我特别理解啊，你当时没有办案的那个苦衷，在那样的环境下面啊，特别能理解。所以正因为你没有办案，所以那个案子到现在到今天一直没有破。那个罪犯还逍遥法外呢，啊，小芬，你知道吗？还有那么多的受害者呀，啊，正义得不到伸张啊，啊，小芬，我是不该，
可是我不是为了我自己，我是为了孩子，为了瑞生。我不能让他知道，他不可以知道这些事情。凶说人是他杀的，不是，这个事情还要调查，不是他说杀人就杀人了，我们还得有个最终调查结果。你先别激动啊，来来来来来，进来，来来过来，不用调查了。我既然来了，我就自首吧。张振宝是我杀的。别先斗鸡，你刚才说你妈被派出所带走，一直没有回来啊？估计我妈明天也回不来。你回来你干啥去啊你？那你咋回事儿这是？我舅妈说了，让我这两天在她家住，那就证明我妈这两天也回不来。看来我这几天得在我舅妈家吃住了。那你在你舅妈家住，你懂点事儿啊，别给人添乱啊。小强哥，我觉得警察他是搞错了，我妈不可能杀人呢。没人说你妈杀人了，你别胡思乱想的。哎，我现在就希望我妈平安回来。这两天我妈不在我身边，我像没妈的小孩似的。不是还有我们呢？你别整得那么难受的啊！就像这帮小鸡，他们也不知道自己妈妈是谁。哎，小强哥，你送我两只呗？你要它干啥呀？我正好带过去有个伴儿，正好我送亮亮一只。行，你随便吧。那我挑两只好的啊。哎，你也出来，那我先走了啊，拿这两只来。行，你别胡思乱想了啊。哎，吴静，我蒋小强啊，那我在您不违反原则的前提下，你帮我给郑小芬带几句话呗。
你就告诉他，不管案情如何，我都会带好润生的。对，还有他的打糕摊，我都能给他打理好。啊，不过我不能白干，他得给我工钱。我会一直等等他回来的。哎，谢谢吴教啊。你那电话啥意思啊？你是真稀罕郑小芬啊？对啊，把期望放回去。鉴定结果出来了，根据咱们现场啊，检测回来的血迹，不是张振宝的，这是徐立忠。徐立忠啊？是徐立忠。啊，那也就是说，徐立忠带咱们去的那个，不是第一案发现场。应该不是第一案发现场，咱们那天带徐立忠去到现场去，徐立忠见场说的含含糊糊，你看脑袋上到底扎几下，扎在什么部位，他都说不清楚。我个人判断，徐立忠根本就不是杀人犯。徐立忠不是杀人犯啊？哎，不对呀、啊。这个郑小芬现在过来投案啊，他说人是他杀的，怎么回事呢？有没有可能是郑小芬跟徐立忠，他们两个人，并不是事先商量好的，杀人、抛尸、分头进行的？我同意你的想法，我也是这么判断的，是吧？对，啊，你听我分析对不对啊？这个徐立忠啊。亲眼目睹了这个郑小芬整个的一个犯罪过程，啊，然后呢，他为了包庇郑小芬，他去抛尸，这就解释了他为什么不带咱们去第一案发现场，啊，因为到了第一案发现场，找到对郑小芬不利的线索，好能定他的罪。对，市局决定，马上对徐立忠进行刑事拘留。嗯，这样呢，我现在就带那个专案组啊，把他送进看守所去。然后再进行第一次讯问，把那个第一现场给挖出来，然后呢，看他案发当天呢，他看见了什么，他又做了什么，把这些我都给审明白了。嗯，这样好，这样好，这样。那这个郑小芬怎么办？刚才呢，郑所呢给我提供一个情况啊，郑小芬跟十年前咱们虎啸镇连环奸杀案有重大关联。郑小芬？对。这个事儿呢，我已经请示了朱局。咱们这么样吧，咱们呢分头办，你这面呢审一下郑小芬啊，行，相关情况都了解了，嗯，了解后呢，再把郑小芬呢转移到张振宝这个案件里，完重案组呢再重新处理。嗯，知道。对，如果小芬真有什么事儿，你不会介意？他当你儿媳妇吧？你这话扯哪去了你？这好像这小芬真就是杀人凶手啊！三个月前，我给李长久家去送那个关格的栅栏，晚上回来的时候，我看见郑小芬跟着张振宝一前一后上山了。这么重要的情况不跟警方说呀？我不知道真相到底是啥，我也不能乱说呀。我就看你这两天不就有时候神魂颠倒的，我跟你说，哎呀，可惜了。如果小芬真有上法庭的那一天，我去给他当辩护律师。你别想这，卫生啊跟你好，你就好好教他，把他往正道上领。跑跑政府部门，看看收养这孩子需要什么材料，走什么法律程序。爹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能不能娶郑小芬，我没想，我也想不了那么远，是吧？嗯，你呀、啊，你先想想吧，怎么当好瑞生的爹吧。谢谢爹。
你再给我讲一讲当时的一个情况，好不好？啊，那个厉警官是不是押着徐立忠去看守所了？啊，对，刚走。怎么了？那我就少做点，你又浪费了。啊，哎，老魏，吴教，当年的事儿你不想多了解一些吗？问老魏啊。哎呀，我怎么把你给忘了呢？聊聊聊聊，快。好几个姑娘啊，被害了，太惨了。头一个呀，刚二十，后两个还不到二十，念书呢。哎呀，村里大凡上点岁数的人呢，都知道这个事儿。大伙儿啊，都恨这个罪犯。哎，那是政所是因为这个事儿，才调过来的，是不是？当时政所不是从部队刚转业就分到市局了吗？嗯。没两天，这个案子就发生了。政所的县长跟我说：“老魏啊，我得调回来，我要亲自把犯罪分子绳之以法。”嗯。没两天他就调回来了。一晃十多年了，当时这个犯罪现场好像也没有什么明显的证据，这说明这个罪犯挺狡猾呀，是吧？啊，那你们这个挨家挨户的有没有走访一下附近的人呢什么的？当时花了大力气了，调查挨家挨户一户不落，这十种的有效的证据就没弄着。市局和派出所一研究，化妆侦查，力争抓现行。对对对，这件事儿我是听说过的。当时是齐敏穿着便装哈，连续好几天就在咱们村后头的一条路上骑自行车来回路过，然后我们的同事就埋伏保护。犯罪分子现行了，就差那么一步，没抓着。哎，你们当时不是去了挺多人吗？怎么让他给跑了呢？这个齐敏呐，当时年轻，没有经验，他最先看到犯罪嫌疑人，他心就慌了，他赶紧招呼大伙来抓。那犯罪分子一惊，撒腿就跑，正说领着大伙就在后边就撒丫子就追，差那么一韭菜皮儿，又跑了。犯罪分子啊，他是在暗处，咱们呢在明处。咱们不知道他是谁呀，啊，但是他知道政所带领大伙抓他，他不是恨政所吗？他又不敢明着对政所怎么地，就拿他老婆孩子撒气。哎呀，真的是这个人太不是东西了，这都坏到骨头里了。政所借调到省厅去办一个案子，他在省城待了一个多月嘛。那个徐慧呢，正好是带着个毕业班。有几个孩子学习成绩上不去啊，他就得挨家挨户晚上利用这个业余时间给他补习功课。当时亮亮才三岁，怎么弄？那就得搁自行车驮着。有一天回来晚了，自行车链子还坏了。哎呦，徐慧蹲在地上就在那鼓捣呢，突然就听亮亮一声尖叫。徐慧一回头，发现一个黑影蒙着面，手里拿着刀。就你正赶上这时候，我就领着几个联防队员不是在旁边巡逻吗？我一听动静，就领着大伙就过来了。那犯罪分子一惊，撒腿就跑，又没抓着。亮亮从此就不吱声了。但是我说呀，这当年多亏亮亮喊了那么一嗓子，否则这母子俩会出现生命危险的。亮亮不出动静，我们也不知道啊。是啊。亮亮不说话是因为这件事受到刺激了，是吧？正说这心里头不就因为这个愧疚了这么些年吗？这不就是为了工作连累着老婆孩子吗？特别是对亮亮的成长，那是多大的伤害啊！你说他心里这块心病到现在他也没取根儿。现在朱局有指示啊，就是13年前那个案子和这个案子啊并案侦查。况且这个案子不是现在已经有了这个新的线索吗？啊，咱们啊捋着这个线索继续往下查啊，深挖。不管是咱们因为什么，我们也要把这个案子查个水落石出，好不好？嗯。啊，行，好。哎，吴晓，那
我去买点挂面，咱们这今天晚上肯定得摊黑啊。行，我给他们弄点夜宵纸啊。行行，哎，老魏啊，咸菜啊，好，一定得有咸菜。我知道，知道。吴教啊，我觉得吧，这两个案子它是有一定关系的。啊？如果张振宝真是郑小芬所杀，那郑小芬的杀人动机是在几年前就埋下的。你想，当年郑小芬受辱怀孕，没办法嫁给了张振宝。结婚之后，两个人感情又不好，经常有矛盾。再加上张振宝的心理是越来越扭曲，对郑小芬家暴，这小芬姐是忍无可忍。我估计到最后，才埋下了这个杀人动机。哎，你别说，你说这挺有道理啊！你一说这个，真是有关联。现在小芬姐投案自首了，但是真正的罪魁祸首还逍遥法外。嗯，这样啊，趁着老魏买东西去了，咱俩回档案室再看看，啊，你再给我讲讲细节，好不好？哦，好。哎呀，陆生，哎，头一回看你这么整点下饭。是，那个瑞生不在我们家呢吗？我得回去看一眼。啊，哎呀，陆生啊，嗯，你说这瑞生这孩子，你到时候你这个案子审完了，你怎么跟孩子说？那也不能，不能，你能说你妈把你爸爸杀了？那不行。哎呀，这怎么哪弄的彩鸡呀？哎呀呀，漂亮啊！啊，这是小强家整的，能跟你这养吗？可以啊，你看多漂亮啊，这个可以啊。就怕你在这养着感情，亮亮喜欢你，要拿不回去怎么整啊？那就给亮亮呗，跟你家我家不都一样？你看这哥哥当的真像样啊！好吧，好吧，那就在这养吧。那谁，你舅妈跟你说了吗？就这两天你那个、啊、说了。那这几天我就住你家了，那个缺啥少啥，就直接告诉你，就不见外头。反正呢，您就别太照顾我，要不感觉不自在了。行行行，随便随便，你在自己家嘛，自己家随便随便啊。那个，亮亮，拿去。嗯，来吧来吧，哎呀，看看来吧。啊，怎么？就我妈那个事儿。赵总。向左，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老远看你这前面突的，啥玩意儿突？我玩命追我没追上你，太快了。是吗？我没看见你啊。那个啥，今天晚上的事情，一切都搞定了，你一定要到，必须要到。什么玩意儿？我必须？你什么玩意儿安排啊？敬老院慰问演出啊！哎呀，不是，让那些老头老太太都乐呵乐呵吗？对不对？给他们找点乐。哎，你儿女都不在嘛，让他们照样热闹热闹，乐呵乐呵。这不是前两天你给我布置的工作吗？我圆满完成了。哎呀呀，行啊，你这效率挺高啊，全弄利索了演出啊。嗯。啊，你现在怎么的？现在演出还一个人来呗？吹完唢呐，然后打快板，然后二人转扭秧歌啊？你埋汰人呢？我现在组织个戏剧社，哎呀，徒弟一大帮呢。啊，有徒弟了。这事儿都是那个李洪涛还有瑞生他们给张罗的。谁？瑞生你也参加啊？要给你露一手。哎呀，真行啊！你是他徒弟，你晚上演出你也有呗啊？我也去。哎呀，挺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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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露一手。什么呀？都演出什么情况？保密。子鼠丑牛寅虎卯兔辰龙巳蛇午马未羊申猴酉鸡戌狗亥猪，十二个生肖，十二年，十二年本身的一个循环，人与人没完没了的恨与爱，天与地没完没了的暑和寒，没完没了的喜怒哀乐，没完没了的苦辣酸甜，没完没了的春夏秋冬，没完没了的刮风下雨和雷电，没完没了的辞旧岁，没完没了的迎新年，十二年又是一个循环。一帆风顺，双喜临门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谷丰登，六六大，七星高照，八面玲珑，九九归真，十全十美，百业兴旺，金阳云集，万寿万事如意，祝各位爷爷奶奶姥姥姥福如东海长流水，寿比南山不老松，身体倍儿棒，吃嘛嘛香，心心意意，万寿无疆，万寿无疆。
我是一名喜剧演员，我感觉怎么能是喜剧？谁能是喜剧界精英呢？看着瑞生的表演，我心里头很不是滋味。本来是个多么阳光的孩子，却承受了太多不该他这个年龄能承受的负担。在没有确凿证据之前，我还是要坚持疑罪从无的原则，相信小芬，甚至是相信徐立忠的清白无辜。哪怕有人说我袒护包庇，我也无所畏惧，因为我要维护的是办案的原则和法律的公正。孩子，我相信你的妈妈，歌手她会回到你的身边。完，我得信呢。我问我妈妈，于是我问我妈妈了。我说妈呀，我胎教的时候你干啥了？那阵我喜欢唱歌，还喜欢跳舞。最气人的是，告诉我最气人的，我还搁家睡懒觉。我说，于是我就确定了，她那个不是我妈妈。组织留守儿童慰问老人院，在我自己的心愿清单上，虽然可以划掉了。但是空巢老人和留守儿童恐怕不仅仅是虎啸镇一个地方的问题，而且后续的工作更重要。但相信无敌能做得更好。你说鸡鸭鱼肉都有，你啃它干啥？你说你哥呀，咱吃凉的，他就始终这样。一到这个时候，他就想吃酸的。那酸的好啊，酸儿辣女。嫂子，你这回肯定能生个大胖小子。我说老八子，你这年纪轻轻咋这么迷信呢？那你说我生啥，我跟我吃啥有关系啊？那是跟他染色体有关系，你知道吧？都书白念了，你没文化。就是愚昧。行，我说错了，就当我啥也没说。那个虎皮尖椒不赖啊，你尝这个，来。不行，酸儿辣女，你盼着我生个姑娘啊？这书白念了，没文化，愚昧。大哥，你看了吗？那哥嫂子，我说啥都不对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这两口子。跟你说难斗着呢。哎，老瓜子，我问你个事儿呗。你跟那个前面那道杆的那女的叫白什么？白玉梅。白玉梅，你俩现在怎么样呢？哥，你看一提白玉梅，嬉皮笑脸。那个我没来得及跟你们说呢。我们俩这会儿挺好的，这不还合计着看看要结婚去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好。哎呀，老大呀，大哥呢，送你个东西。啊、哎。哦，到家喽，亮亮来。带孩子，先赶紧洗洗，上去睡觉了。啊！哎呀，早点睡啊，儿子啊，亮亮啊，就看。我有一件事儿，憋一天了，就是我妈。玉生，其实是你妈妈最大的希望和愿望，就是你能好好的。啊。他也希望你能够开心、快乐，是不是？你应该最了解你妈妈了。说什么呢？不说这些了啊！赶紧去睡觉吧，明天上学呢。弟弟都帮你捂好被窝了。是是是，走了走了，赶紧去洗漱啊，早点钻被窝。哎，陆生。这样。明天啊，送孩子上完学之后，我想去趟看守所，看看我弟弟。他刑事拘留了，你也看不着他。
他买点东西，买点东西，买点东西能给他。是啊，谁让我是他姐呢，是应该看看他的。哎，你说我弟弟也真是的，好，他为了一个郑小芬，他豁出去了，啊，他平时胆子多小啊，看见血都晕的人，他竟然去帮着抛尸，你说他是不是疯了？那这就是违法犯罪，啊，你不管真凶是不是小芬，他首先帮着毁尸灭迹了，啊，毁灭证据，干扰我们警方破案呢。你这是一定要受到法律制裁的啊！你得判个几年吧，那判吧，活该。谁让他不把法律当回事呢？他就应该承担这个责任。行吧，那什么，你该带孩子赶紧睡觉吧，我得去所里。嗯，别熬大夜了。啊，行，注意身体。好。行，行。我走了，来，你慢点啊，走吧。小丽，你去吧，带孩子，不管我。嗯。你慢点骑。好。